张含韵变得越发的有气质，在穿搭上也有了自己的一番造诣。这次张含韵现身机场，穿了燕麦色的衬衫，搭配短裤，清新减龄。张含韵的穿搭以颜色取胜，单品的特点并不是非常突出的，但是因为颜色柔和，所以搭配出了秋季潮流特征。上衣是燕麦色的工装衬衫，裤子则是大地色系的裤子，颜色的组合精致大气，张含韵穿搭好减龄。燕麦色衬衫配大地色短裤，秋季配色很舒适。燕麦色的衬衫简单精致，色彩具有耐看的特点，怎么看都不会觉得单调。工装风的衬衫一般都有中性气质，但是燕麦色弱化了这一点，它让衬衫变得更柔和，凸显出小女孩的清新与温柔。宽松的版型穿着很舒适，很有个性。张含韵的搭配时尚又减龄，燕麦色与大地色最适合秋季，张含韵穿搭也很有成熟温暖的感觉，秋天这么穿真的很养眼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